莱德，你刚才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我也听到了，我们快出去看看怎么回事。赛罗奥特曼，你怎么从天上掉下来了？说来话长，我现在需要变得更强大才行，让那些瞧不起我的奥特曼刮目相看。那也许我们可以帮你，我带你去个地方，那里有无限的光可以让你变强。汪汪队，快带我去，我要变强。跟我来。这里是哪里？这里是以前贝利亚吸收光的地方，现在贝利亚变被老黑了，不需要光了就一直空着。那赶快让我上去试试。好的，你快上去试试，我帮你启动。快启动机器吧，我迫不及待了。启动机器。哇，是闪耀赛罗奥特曼！汪汪队，谢谢你们，我有事先走了。